们的双手握在我们的裤子旁边，或者是你把你的手放在你的胯旁边都是可以的，抓裤子放胯都行。好，将我们的腿微曲，好，准备6、7，走，1，顶出去，2，打，3、4，好，它的节奏是前后前后前。对，是这样的一个速度。再来一次，好，我们的腿稳住，6、7，走，1、2，大，3、4，对，一下子发力到一个点就不要动了。接着5、6、7打8的时候呢，我们做一个左右推胸，推的手把我们的左肩和左胸往斜上方走一走，不是横着做的。看一下，你看，横着做和高一点点往横着旁边，再往高一点点做，它是不一样的，也就是斜上角去走，胸和肩一起往斜上方走。好，预备，5、6、7，走，5，对吧？你看右边挤压，左边往左上方去走，对，5、6、大，7、8，来前后和左右连在一起，1、2，大，3、4，缓，5、6，大，7、8。好，接着2、2、3、4，我们把右前左后4个点连在一起转，转的时候呢，把肩也带上。好，6、7，走，5、6、7、8，转3圈。对，转3圈。好，再来一次，走，1圈、2圈、3圈。好，这个是我们转胸的基本功。那老师呢没有办法在这一节课里面还要给你去讲啊，转胸左前右后一直去练很久的时间，因为你一节课也没有办法把转胸学会，对不对？那我们还是主要以舞蹈的衔接为主。5、6，当你转到左后方的时候，接下来蹲胯准备，把你的胯往上顶，7、8，再收脚回来。再看一次，它有一种反wave的感觉啊，7、8，但是只有那么一点点，没有那么的大。再来一次，5、6、7，走，7、8，收回来。然后你可以呢，把手就放在你的胯这里。老师做的是有抓一个裤裆的感觉，你可以把手放在你的胯这里做也行，7、8也可以，对不对？再来，我们的右脚往前走，1、2、3、4，两个向前走的步子，慢速的，6、7，走，1、2、3、4，接着5、6、7、8，将我们的右脚踩出去，右手往上勾，左手往下。把左脚的腿往里扣，看一下我的手型，对，一个往上勾，一个往下，同时左腿内扣，把右边的腰做挤压，把你的身体往右边找，对，5、6，一边一个，走，1、2，好，这是5、6、7、8的手，看一下，用我们的手抱头，7、8，直接转过来，对，手是打开胯往右后左这个方向转，2、2、3、4，看好了，用我们的右手摸左脸摸下来，左手摸右脸摸下来，这是2个手的动作。然后我们的脚了，将右脚往里踩，就是你的脚尖得往里面拐一拐，脚尖得往里面拐，将你的右臀往前转。再来一次，6、7，走，2、2、3、4。好，5的时候将我们的手往下搓，5，打开，把你的腿打开，5、6，把手拖到前面去，记住我们的胳膊不是打平的，稍稍的往里收一收，对，6放到你的前面，接着头向你的右边歪一下，大7，下起2个定点，大7、8，收回来。收回的手，后面的脚后跟微微的抬起来。下一个动作，左手托在下边，右手绕一下，2、2、2、2，抓一下，
打开。好，然后呢，我们做的是提胯并步，6、7，走，1、2，对，好，3、4的时候用你的右手在你的左脸拉过来，3、4、6、7，走，3、4，到这儿，接着5、6、7、8，看好了，用我们的手握空心拳，把你的手腕这个地方露出来，5、6、7、8，好，直接加上我们的脚啊，6、7，走，5，对，右手就放在旁边，不用管它，坐胯，5、6、7、8，踩，对，好，然后接着下一个动作，我们教完喽，用我们的右手拉一下，你的腿是弓，走，收一下啊，你看你本身是弓步的，对不对？收一点，1，胸顶出去，1、2、3、4，好，5、6、7、8、9， 5，左手，6，右手，7、8，往下蹲，屁股往后撅，我们的胯会有点往左边，当然你往后可以吗？也可以啊，老师做的是往左边撅一点点，7，掉下去，看我的后背示范，7、8，回正就结束了。来，我们整个的和一下音乐试一下，0.6的速度，3、2、1，开始，走，1、2大3、4、5、6大7、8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2、3、4、5、6打7、8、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